你知道为什么有物理学家说，你随手捏起的一粒沙子里藏着比整个可观测宇宙还多的宇宙吗？你没听错，不是什么玄学科幻脑洞，是从古代哲学到现代量子物理都被反复讨论的严肃假设。我们所在的横跨930亿光年的可观测宇宙，本质上可能只是更高层级世界里的一颗普通基本粒子。你肯定会觉得离谱，宇宙和原子差了40个数量级的尺度，运行的物理规则也天差地别，怎么可能是同一种东西？但只要跳出人类固有的尺度观测视角，你会发现这两个看似毫无关联的事物底层相似性高到超乎想象。科学家早在上百年前就提出了这个疯狂的嵌套宇宙模型，整个结构就像无限嵌套的俄罗斯套娃，每个电子内部都藏着亿万个正在演化的星系，而我们的室女座超星系团不过是某个巨型生物体内的一个小分子。这套理论最让人后背发凉的不是夸张的尺度，而是我们根本没有办法证明或者反驳它。我们被困在自己的现实层级里，就像水滴里的微生物，连大海这个概念都想象不出来。这绝对是宇宙学里最烧脑也最浪漫的假设之一。今天咱们就把它彻底拆明白。这套宇宙是原子的设想，根源比你想的久远得多，甚至远在第一台天文望远镜发明之前就有了雏形。2000多年前的赫尔墨斯主义哲学家提出过一个核心原则，叫上即是下。他们笃定微观粒子的运行规律和天上的恒星行星完全一致。到了18世纪，数学家莱布尼茨在他的单子论里把这个思想往前推了一大步。他假设世界是由无限个单子组成的，每个单子都完整映射了整个宇宙。你敢信？这相当于在分形这个术语被发明出来的300年前，他就靠纯逻辑推导预判了分形结构的核心。这套理念的爆发期在20世纪初，卢瑟福提出了原子的行星模型。当人们看到电子绕原子核旋转的示意图时，第一反应就是这和太阳系的结构简直一模一样。这个发现直接炸了圈，不光科学界在讨论原子里有没有宇宙，科幻圈也掀起了创作热潮。赫伯特·威尔斯直接写了好几个电子文明的故事，瑞典天体物理学家伦德马克甚至正式发表论文，假设我们的超星系团就是更高层级的原子。到了现代，量子物理和数学的发展又给这套理论续了命。70年代分形之父曼德伯罗、天文学家肖提出了自相似宇宙模型，用数学公式把恒星和基本粒子的参数做了完美匹配。后来物理学家德普洛帕斯甚至用爱因斯坦的场方程证明，我们的宇宙完全可能诞生在一个黑洞内部，而这个黑洞本身就属于另一个更大的母宇宙。从最初的哲学脑洞到现在有数学支撑的科学假设，唯一的遗憾是它至今都超出了我们能实验验证的范围。宇宙是原子的核心逻辑，其实就是你我都听过的自相似性。打个最通俗的比方，你见过的分形图案，不管你把它放大10倍、1000倍还是1亿倍，永远能看到一模一样的纹路在重复。物理学家把这个特性叫做尺度不变性。说白了，对大自然来说，1纳米和1光年可能根本没有区别。超级计算机模拟宇宙物质分布的时候，得出过一个让所有人都惊掉下巴的结果：由星系、暗物质织成的巨型宇宙网，不管是结构还是数学模型，和我们大脑里的神经网络、显微镜下的高分子结构几乎完全重合。这不只是长得像，构建这3种完全不同尺度网络的底层数学法则相似度高到离谱。从这个角度看，星系团之间动辄几百万光年的真空和原子内部、原子核和电子之间的空隙本质上没有任何功能上的区别。我们说不定就活在一个尺度大到无法想象的巨型生命体的组织里，连自己是它的一个细胞，甚至一个细胞器都察觉不到。要是你还没 get 到这种相似性有多夸张，你把氢原子的结构图和太阳系的模型放在一起，哪怕是幼儿园的小朋友都能一眼看出二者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核心都是一个占了 99% 以上质量的中心天体，太阳系里是太阳，原子里是原子核，它们都靠基本力牵着周围的小天体转。宏观世界靠引力，微观世界靠电磁力。
虽然这两种力的性质完全不一样，但描述它们作用的数学公式结构几乎是复制粘贴的。更绝的是，这两个尺度的空旷程度都高得离谱。如果把氢原子核放大到网球那么大，它的唯一一颗电子会在整整2公里外绕着它转，中间的空间连一个原子都没有。换到太阳系的尺度也一样，太阳只是宇宙里的一个小点，离它最近的比邻星在 4.2 光年外，中间全是真空。这种两个尺度完全一致的空旷属性很难不让人怀疑，原子和恒星系统用的根本就是同一份设计蓝图。说到这儿，你肯定会问，既然电子里可能有宇宙，我们为啥不造个超级显微镜，戳开电子看看里面有啥？答案藏在我们这个宇宙的底层规则限制里。物理学家把这个限制叫做普朗克长度，数值是 1.6 乘10的负3次方5米。简单说就是这个长度是我们宇宙的最小像素，比它更小的尺度里，时间和空间直接就碎了，不存在了。对我们的嵌套宇宙假设来说，普朗克长度就是一堵永远砸不开的铁墙。如果电子里真的有一整个宇宙，那这个宇宙的整个尺度比普朗克长度还要小无数倍。想要看清它的内部结构，你得造一个和银河系一样大的粒子加速器才行。如果真有这么个加速器，你第一想看看电子宇宙里的什么东西，是和我们一样的碳基生命，还是完全不一样的物理规则？评论区聊聊你的脑洞。正是因为跨不过普朗克长度这道坎，我们永远没法知道电子到底是一个不可分割的点，还是内部有生命在演化的小宇宙。这个物理限制直接把这个假设变成了一个完美的、无法证伪也无法证明的谜团。更绝的是，最新的量子引力研究认为，在普朗克尺度以下，信息不是存在于体积里，而是刻在表面上。这相当于又给这堵铁墙加了一层密码。要是我们真的是更高层级世界里的一颗原子，那边的科学家也一样跨不过这道尺度墙。我们和他们永远是对方眼里看不见摸不着的抽象概念。除了尺度墙，我们找不到嵌套宇宙的另一个核心原因，是2个层级的时间流速差得太多了。物理学里有个规律，系统越小，里面的过程发生的越快。电子每秒能绕原子核转几万亿圈，对它来说，时间流逝的速度比我们快到没法想象。如果电子里真的有宇宙，我们眨一下眼的 0.3 秒，那边可能已经有上万个文明从诞生到灭绝了。在他们眼里，我们就是完全静止的永恒神明，我们的1秒等于他们的几百万年。反过来也一样，如果我们的宇宙是更高层级世界的一颗原子，那我们的138亿年宇宙历史，在那边的观察者眼里，不过是这颗原子移动了1微米的短短一瞬。这个结论不是脑洞，是由广义相对论做支撑的。时间本来就不是绝对的，它的流速和质量、引力直接挂钩。这种时间差直接把跨层级交流的路堵死了。就算两边的文明都想发信号打招呼，对方收到的要么是快到没法解码的高频噪音，要么是慢到整个人类文明灭绝都收不完一个字的慢信号。我们和其他层级的文明活在完全不同的时间维度里，连互相看见的可能性都没有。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角度，量子力学里的那些奇怪特性，说不定就是嵌套宇宙的证据。海森堡不确定性原理说，你没法同时测出一个电子的位置和速度，电子就像同时存在于好几个地方，只有你观察它的时候，它才会确定位置。但如果这种量子怪异性只是因为我们用的观测工具太粗糙，没法看清电子内部的复杂世界才导致的呢？打个比方，你在太空用分辨率很差的望远镜看地球的一个城市，你看不到路上的车和人，只能看到一个闪烁的光斑。你会觉得这个光斑会瞬移，状态不确定，但实际上光斑里每秒都有无数辆车在跑，无数人在走路，所有这些复杂的运动叠加起来，在你眼里就变成了不确定的闪烁。我们看到的量子不确定性，说不定就是电子内部的宇宙里无数恒星爆炸、行星运动、信号传递的所有动态加起来的总和而已。更细思极恐的是，我们测电子状态的时候会改变电子的状态，这就是观察者效应。放到嵌套宇宙的语境里，我们的探测仪器发出的能量，对电子内部的宇宙来说，
就是一场星系碰撞级别的灾难。我们永远没法在不毁灭内部世界的前提下观察它。电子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永远打不开的黑匣子，嵌套宇宙理论也因此变成了逻辑上完全自洽但永远没法证明的假说。如果把嵌套宇宙理论和波尔兹曼大脑悖论放在一起看，你会更觉得毛骨悚然。波尔兹曼大脑悖论说，从统计学角度看，宇宙虚空里随机波动出一个有完整记忆的意识，比波动出一整个有恒星行星的有序宇宙的概率大得多。放到嵌套宇宙的语境里，如果物质是分形的，每个原子都是一个宇宙，那整个嵌套结构的计算能力就是无限的，肯定会有某个层级的结构复杂到能模拟意识，甚至模拟一整个现实。说不定我们的138亿年宇宙演化史只是某个巨型生物体内的一个普通生化反应，我们的自我意识只是这个生化反应的副产品。就像你大脑里的一个想法，是你大脑里的神经元放电产生的，但你大脑里的单个原子根本不知道这个想法的存在。我们说不定只是这个巨型生物思考过程的一部分，每个星系的运动不过是它大脑里的一个神经信号而已。最绝望的是，我们连自己的命运都掌控不了。如果我们活在无限套娃里，我们怎么知道我们的物理规律、数学逻辑不是上层世界的生物随手设定的？我们是原生文明的概率无限趋近于零。每个层级的文明都觉得自己是真实的，却不知道自己只是上层世界思考时闪过的一个火花，连反驳的机会都没有。因为你能找到的所有证明自己真实的证据，都可能是模拟出来的。人类找了几百年构成万物的最小粒子，从原子到原子核，再到夸克，我们一直以为能找到那个不可再分的基本粒子，但嵌套宇宙理论直接把这个思路掀翻了。他说，物质的每个层级对内部的观察者来说都是一整个复杂的宇宙，对外部的观察者来说就是一个不可分割的基本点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站在一个没有起点也没有终点的无限阶梯上，没有所谓的最小粒子，也没有所谓的最大宇宙，每个尺度都是真实的，同时又比上层尺度无限小。这套理论甚至重新解释了大爆炸。我们以为的宇宙诞生的起点，不过是上层世界里的一次普通的粒子分裂或者能量充能的过程而已。如果时空是无限嵌套的，那大爆炸之前有什么？这个问题就完全没有意义，因为永远有更高的层级，也永远有更深的层级。我们找终极真理的过程，就像找一个圆的边缘一样，永远不可能有结果。对人类来说，这种无边界的状态其实很反常识。我们的大脑进化出来，就是为了处理有边界、有起点终点的事物。一个没有终极尺度的宇宙，相当于抽走了我们所有的认知支点。地球不光不是宇宙的中心，甚至都不算主现实层的一部分，我们只是无限链条里的普通一环，往上往下都没有尽头。任何新发现的更小的粒子、更大的宇宙结构，都只是证明我们又爬上了这个无限阶梯的下一级而已，永远到不了头。当然，嵌套宇宙理论也不是无懈可击，现在已经有3个核心质疑直接动摇了它的根基。第一个是物理规则不匹配。如果宇宙是放大的原子，那宏观和微观的力应该一致才对。但宏观世界是引力主导，微观世界的引力弱到几乎测不出来，主导的是电磁力和核力，比引力强了10000亿倍，2个层级的规则完全不一样。第二个是量子特性矛盾。行星有确定的轨道，但是电子是概率云，没有确定的位置。如果地球是巨型原子的电子，那它应该同时存在于轨道的所有位置。但我们现实里地球的位置是确定的，这和量子规则冲突。第三个是同质性问题，同一元素的原子是完全一模一样的。如果每个原子都是一个宇宙，那宇宙里应该有数万亿个和我们完全一样的宇宙，有一样的你，一样的我。但我们的宇宙是独一无二的，所有结构都是不可复制的，这和观测结果不符。其实这套理论哪怕永远没法被证实，它最大的意义就是打破了我们对尺度、对存在的固有认知，让我们跳出人类的局限，用更宏大的视角思考我们和宇宙的关系。哪怕我们只是无限套娃里的一层，我们能思考自己是谁，
宇宙是什么这件事本身，就已经是宇宙最浪漫的奇迹了。关注我，带你解锁更多颠覆认知的宇宙冷知识，别忘了点赞加收藏。你觉得我们的宇宙真的是嵌套套娃里的一层吗？评论区留下你的脑洞，咱们一起讨论。